不慌啊，不慌啊！现在讲一个什么来着？讲一个 time 包啊，这个 Go 语言里面的基础包里面跟 time 相关的。time 知道什么吗？什么意思啊？时间啊，时间和日期是我们在编程里面经常会遇到的，对吧？我们这里面就简单介绍一下 time 包里面内置的一些方法啊，一些函数比较常用的啊。首先你要用到 time 这个包怎么办？要导入啊，导入 time 这个包啊，导到04 time demo 啊。点一个 min 点 go 这个 time bar 非常有意思哈，非常的有意思。好了，咱们来看一下啊，第一个导入就是什么 import 的 time 嘛，你可以多行导入，也可以单行导入，这不用说了。时间类型它叫 time 点 time 啊，time 点 time，它是一个什么东西啊？time 是吧？你看这个啥呀？这结构体嘛，这不行。来，我们点进去看哈。现在就是怎么点？啊，怎么点？啊，对。来，我们看一下，这能不能看懂？这些都是什么？这个注释嘛。这里面 will 什么 uint 六十四 ，ext uint 六十四 ，lok 这是个啥呀？这不 location 这个值呢？这怎么能看不懂呢？构员的代码非常的简洁啊，肯定能看得懂。那你还得怎么？还得两个人一起看呢？两个人一起看看不懂了。来，这个 time 点 time 是个啥东西啊？是不是一个结构体啊？对吧？那结构体你看它怎么来的啊？它怎么得到这个结构体类型呢？就是一个 time 点 now，time 点 now 你看就知道是干啥的。啊，它是一个 debug， 然后写上。struct 啊，是一个时间类型。那怎么得到这个时间类型呢？最简单的 time 点 now， 这就完了。它就得到一个 struct 的 time 这个 struct 这个结构体。咱们怎么样看这个结构体类型的这个完全的时间呢？完整的一个格式啊。咱们是不是学过一个百分号井号 v， 对吧？能够完全的打印它来的一个内部的结构，看看这个 now。然后我运行一下 go build 吧，04，看是不是就是我们刚才看的，它里面有 while 这个字段，还有个什么 ext 这个字段，还有个什么 loc 这个字段，不就这个结构体吗？ time 点 time 不就是我们刚才看的那个吗？是吧？是那个 time 点 time 结构体吗？不是这三个字段吗？啊，然后呢，我们想适用的它适用一个时间结构体吗？不是啊，我们要用到是什么？是不是年月日啊？十分秒，就是根据这个什么 now 点 year 点 month 点 day， 这一看就是什么？什么方法？把某个结构体能够调用的方法，就是它的那个专有的方法。我们看一看啊 ，pln 我就直接写了哈 ，now 是不是这个时间结构体的这个对象？点 year 就是什么？是不是年呢？再来它的月就是 month。方法再来一个，少一个括号，那叫 month 年月日是吧 ？date， 再来一个，date，day 再来一个，十分秒是 hour 是吧？一瞅一万 ，hour， 再来一个 minute 是吧？分钟 ，minute 分钟，再来一个秒是吧？再看一下。毫秒是吧？还有个有毫秒吗 ？micro 没有吗？纳秒，纳秒才肯定啊，纳秒啊。来，我们看看啊 ，go build， 这是2019年是吧？这个 month 呢是不是4月？这个然后这个 day 呢是今天是21号吧？12:27:55，这是纳秒，对吧？这个啊，月你就直接写个啥了？写个 switch 是不是转一下不就完了吗？如果是 apple 什么玩意，对吧？然后再来啊，时间戳，时间戳是不是用的比较多的？时间戳是什么概念呢？因为大家讲跟 Linux 接触的比较多的是有 Unix 时间，对吧？这个时间指的是什么？1970年1月1号啊，然后是不是从零点，是吧？
从零点到现在的，咱们是东八区，就是从八点开始嘛，到现在的一个什么，这个是总的毫秒数，是吧？总的毫秒格林威治时间什么的。那怎么拿到这个 unique 时间戳呢？我们上面是不是有个 now 这个时间点啊？这个 now 的时间来拿到它的时间戳。时间戳就是什么呢？打印一个 now 点 unix， 还有一个什么呢 ？unix nano 大秒数啊。这是纳秒啊，纳秒级别的 unix 时间戳。我们 go build 一下，这个比较简单，用法给你看个例子就可以。是不是这是一个时间戳嘛？这是纳秒级别的时间戳，它这里面差了几位？是不是九位啊？九位啊，纳秒。然后呢，我们通常在存的时候，不就存那个 Unix 时间，对不对？因为它是比较精确的，它这个时区是没有关系的吧？对吧？我就不管是什么格式，只要有一个时间戳，我就能够是不是从1970年一直加到现在？就能算出来是哪一年啊。然后还有一个什么呢，你这个转换成将一个 Unix 的时间啊转换成什么，将一个时间戳转换成一个时间格式怎么办？这里面有个 Unix， 你看这里面，我这边写个函数啊，拿过来吧，这个写了个函数写到这儿吧，你看这个函数，我这里面是不是相当于写了一个什么 timestamp， 是不是一个时间戳转换成什么呢，转换成一个，转换成是不是一个时间格式，你看它怎么写的。第一个我 time.unix 是不是 time bar 里面的 unix 这个方法这个函数，它接收是不是一个参数，这个 timestamp 是不是接收一个时间戳，我把时间戳干什么，是不是转换成一个时间对象，达到一个时间对象，那这个时间对象是不是就可以调用年月日时分秒了，能理解吧，就这个意思。可以直接翻译对吧，对，就是把一个时间戳，比如说一大堆的，就上面刚才我们打印的那个毫秒数，对吧？把那个纳秒数干什么呢？直接转换成我当前的时间嘛，就这个。然后你看最后这个，同学们这个是什么意思？我这个地方不就格式化吗？百分比，我这个地方写个零四 D 呢，四 D， 是不是用四位数表示那个年呢？月份呢用两位数表示，前面这个零呢？说零一月份，这就零一，就这个意思，理解吧？我们运行一下啊，找到这个，把这个函数写成 timestamp two 什么呢 ？time obj， timestamp two time obj， 打个等会啊，别着急，先演示一下，把这个函数拿过来。哎呦，这写错。我上面是不是拿到这个时间戳？我把这个时间戳能不能保存一下？保存一下啊，那个叫那个 time tm 吧，冒号等于一个 now 点 unix， 可以吧？拿到一个时间戳，然后呢，我把这个时间戳转换成一个时间对象，或者我后面能不能加个十秒啊？看能不能加，加个这是多少？十万秒，好吧？然后呢，我把这个时间用那个这个函数是不是转换一下？这个 tm 转换成当前的这个小写啊 ，tm 转换成当前的后面写个零，零是打待会再看吧，看原版吧。这边写上 time obj 等于一个它啊冒号等于，不用了是吧？不用啊，里面都有了是吧？里面有了啊。来，我们看一下这个啊，不用零啊，这个不用零是吧？后面里面用零啊。我们找一个这个 go build 一下，零四是吧？你看这个地方是不是4月22号16:19分？哎，是这个吧？这是当前的时间是不是？今天是21号是吧？我这不加了这个10万秒嘛，是吧？这不变成这个时间了吗？看到吗？啊？你这个 Unix 时间戳不就是一个数吗？一个 int 64的数吗？我在后面能不能加起来？我加，你说吧，3600秒，3600秒是多少？一个小时是吧？好，听你的。那我上面这个 now 是不是应该打印一下？好，你能看出来哈？永远不要高估自己哈。
go build， 然后04就是1:33，这不正好吗？现在是12:33了，加了一个小时嘛，是秒的单位嘛。然后咱们回过头来看一下，有同学问，哎，这个零是什么意思啊？对吧？通常你看这个地方是不是可以点进去看一下，是吧？这个 NES， 但是这个东西你看不懂，怎么办？怎么办？study 是吧？找看文档啊。study go long 是吧？这里面会有一个 pkgdoc 是吧？我们都是直接记 URL 的啊。找到这个 time 这个包，这是中文的文档，这里面是个中文的文档，对吧？你看这里面所有的啊，这个包里面包含的东西是不是都有了？就是函数嘛，我们看的是那个 time 点 unix 是不是这个？这个嘛。Unix 创建一个本地的时间，对应 SEC 和它表示的是 Unix 时间，是不是这个的那个秒数和纳秒数 ？NSEC 的值在0到9万，这是什么意思？这个应该就是偏移吧，对吧？偏移量，比如说我在这个时间圈的基础上再加多少偏移量嘛，就相当于我们加那个，嗯？范围内吧，在范围外是，它在范围外是合法的。应该是范围内吧，写错了吧？咱们这里面当时不是传了一个零嘛，对吧？通常就传零嘛。那我可传一个，行，我给他传一个，咱们写个3600秒，行不行？可以吧？我们试一下啊，它这是啥意思？然后我在这里面把这个3600是不是就去掉了？看一下啊 ，go build， 零，我一般都用零啊，零四，那有什么用啊？啊，它在后，你看到没有？啊，它在后面是加了一个这个啊。这是相当于它纳秒是写了个3600纳秒，1、2、3、4、5、6是不是正好差六位嘛？行行，我给你写个哈，我知道这里面应该写个乘一个360乘一个六个零吧，好吧，六个零，然后它其实应该是不是抵到这个地方，就抵到这个位置的36000000，对吧？看一下啊 ，go build。它应该是一个纳秒的偏移量吧，36是跑到这儿来了，还差一位，看到了吧？这啊，我再往前挪一个呢，它其实不就把这个纳秒，你看这个点后面是不是就纳秒啊？啊，通常咱们很少会用到这个的后面那些啊，后面那些级别的，36就跑到这儿了，啊，没什么用啊，咱们通常是零啊，通常是零。因为你前面这个时间戳是一个什么？是不是秒？后面是不是相当于秒？后面是不是还有纳秒？纳秒那些那九位数都是什么？能理解吧？能理解吧？因为我这个数传的是什么？传的是不是就是那个秒级别的时间戳？我这个秒后面如果说我想精确到纳秒了，你怎么办？你能把纳秒的数写到这儿吗？能把纳秒数写到这儿吗？不能啊，不能。是不是你相当于我这个地方写秒，纳秒写到后面，能理解吧？就这个意思啊。你看上面这个怎么打印的？上面什么秒，下面什么纳秒，你后面差几位啊？是不是还有九位呢？还有九个位呢？那我这个函数只能把时间戳的秒级别的时间戳转换成时间对象，那我有纳秒呢，我想让它更精确一点，精确到纳秒怎么办？你把纳秒数写到这儿啊，纳秒数写到这儿啊，写到这儿，对，你自己除一下嘛，最后九位留出来啊。然后再往下定时器，这个定时器是什么意思啊？这个因为咱们没有讲那个 channel 哈，讲不了里面的原理，就写个简单的例子吧。啊？是饿了的意思，小孩子。行吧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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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行吧。行，你什么意思啊？你讲那个 channel。对，我说这个是吧？这个演示一下例子吧，好吧，演示一下例子吧，有个印象。它其实内部是通过一个 channel 实现的啊，看这个。比如说我们想在 DS 里面想要实现一个定时的操作，每秒做一件什么事情，做轮询，知道吧？每一秒做一个事情，每一秒执行一个函数，我在这里面就可以定义一个什么呢？定义一个 trigger， 它这里面是后面放一个时间间隔，这个 time 点 second， time 点 second 是个啥呀？看下面的注释 const 是什么意思？是不是定义一个常量啊？定义一个常量，这是一个时间戳啊，时间间隔的一个常量，它下面还有很多常量，你看这里，这是 Go 原本的源码啊，他们的源码就是这个，能看懂吧？我这个 nanosecond 呢，
什么纳秒，是一嘛，这叫什么微秒，微秒是不是就它的一千倍，这是微秒，这是什么，这是毫秒是吧，毫秒又是它乘一千倍，秒呢是不是在它的乘数又乘一千倍， minute 就是60乘一个60秒嘛，二就是60分钟嘛，就是定义一个什么常量啊，这是常量，那我这些常量是不是后面就可以直接用了，是吧，直接用了，这里面就写 time per second 啊，这样就实现了一个每一秒钟的一个定时器，每一秒它就会做一个触发一个动作，每一秒就触发一个动作，我在这里面就干什么呢， for I range 一个 ticker， 每隔一秒钟是不是它就会有一个值，有一个值我是不是就能 range 循环出来，相当于做这个这样循环的操作啊，给你演示一下 trick demo。这个东西是什么意思啊？你看我们现在，我这不创建了一个定时器吗？然后呢，每一秒钟啊，它里面内部是一个管道的哈，每一秒钟 time 这个包就会把当前的时间发给我。那我在下面循环的是谁啊？这循环发给我的每一个时间是不是拿出来了？相当于每一秒它给我打印一下时间，每一秒打印一下时间，理解吧？那你这里面可不可以不打印时间？你可不可以不打印时间？你干什么？是不是执？你们可不可以执行一个定时任务？写个写个什么？执行一个函数 F1 括号。问题就是说，如果你循环的话，它里边初始值是一定的，然后每一秒钟它是不是啊？这是这个定时器，每一秒钟的那个时间点，它会发给你。它会发。这个 I 就是每一秒的时间点，这个我给你演示一下。Time ticker 啊，来吧。sleep 是让你的程序在那儿死住了是吧，等待了嘛，哎我这没执行哦，哦 field 是吧，把上面的注射了是吧，好好好好，真是个细心的，对吧，啊 go build 一下，然后我们04他会一秒钟把当前的时间打印给你，听得见吧？每一秒钟把当前的时间给打给你，就是一个一秒钟的定时器。那如果说你设置一个五分钟的定时器呢？乘一个五嘛，那么五分钟之后打印一次，五分钟五秒钟打印一次，五秒钟打印一次，能理解吧？但是我们现在是做了一个无聊的事情，让他每次打印一个时间。你可不可以做一个定时任务，在这里面执行一个函数？它实现了一个什么效果？每秒我执行一下这个函数，每秒执行一个函数，能理解吧？相当于做一个定时。对，他不关心的，就相当于他，我每秒钟定执行一个，每秒钟执行一下，每秒钟执行一下，这个啊，简单的理解一下，就这个啊。对，只要你这个地方有东西，它就会润置。这个润置其实就是相当于从 channel 里面拿东西。一次拿一个，一次拿一个吧。啊，你如果这里面写个五，那这个这四秒钟是干啥的？等啊，这个润置会在这等啊。不是，他里面是个 channel， 我们又没有讲 channel， 它底层实现就是这样子的啊。等我们讲 channel， 隔一周我们会讲并发哈，不要着急。里面写个例子，时间格式化，最后一个哈，时间格式化。我们通常用到的时间格式化是什么意思啊？我想把一个 Go 语言里面的时间是不是转换成一个字符串？那转换成一个字符串，那怎么转？这里面就用到了一个 time format 哈 ，time format。format， Go 语言里面这个格式化呀，非常非常的奇葩啊，非常非常的奇葩。就像你之前学过别的语言，大家都知道，咱们用什么？用一个 yyyy， 它表示四位数的年，对吧？然后杠什么月份是什么来着 ？m， 这个 m 是不是就表示月份？是小写还是大写的？小写表示两位的吧，大写表示一位的吧？忘了啊。然后杠什么？年月日，日是什么？是不是 d 啊？是不是这样子的？ Go 语言里它就不用这个哈，很多语言里面大家都是比较常用的，是不是这些？ Go 语言里面非常奇葩哈，它有个叫2006，2006这四个数字就表示年，表示这个四位数的年啊。后面这个杠什么呢？01这两个数字就表示月份，就写死了，就叫这个。02表示什么？天。我在这里面写个02就表示是吧？天。还有呢？13，这表示小时。哦，15，然后04，表示什么？分钟。05，表示什么？秒。最后加一个什么？点零零。J，
九九九表示什么？好，那个后面的毫秒的，对，就用九九九表示。九九九吗？不是九九九吗？我记得是九九九啊。那就不先不写了啊，先不写了，就这几个。那有同学他记不住这个时间，他有个简化的方式叫什么？二零零六一二三四五，二零零六一二三四五，二零零六是表示二零零六年，一呢表示一月二号，这个下午的三点就是三嘛，四分钟五秒，二零零六，二零零六啊，二零零六一二三四五啊，这是一个简单的记法啊，这个非常奇葩，它不用其他语言里面用的非常多的什么 yyyy 表示年啊，而是用的是Go语言诞生的日期。Go语言的生日是这个啊，是这个，这是他们作者吧，所以说吐槽他们这个吗？吐槽，对，为了让别人记住他哈，强制你记住Go语言的这个生日哈，是这个。比如说我们上面啊，注意看哈，代码我们上面定义的是不是一个时间格式的数据，他们想要把它按照这个格式打印，其实这个格式就是什么 yyyy 杠 m 杠 d 什么年月日时分，就这个必须这么写啊，这么写，你必须用这四个数字表示年，必须用这个01表示月，必须用这个02表示日期啊，非常奇葩啊，就记住这个2006表示 yyy， 然后这个01表示这个 m， 这个 d 呢表示什么，表示这个日期啊，可以吧啊，来我们试一下这个哈，试一下这个 FM， 这个叫日期格式化。日期格式化做的事情是什么呢？把一个日期啊、时间格式的数据转换成什么，是不是字符串表示，字符串啊，字符串格式。我们先定一个 now 冒号等一个 time，是不是点大写的 now 啊，得到一个时间结构体对象，然后呢那 now 点把这个 format time format 是吧，把这个 now 传进去，上面不就这个吗，哦不用是吧，不用 now 是吧，嗨，它里面写锁，写锁啊，写锁，这里面是不是我只要执行这个函数它就会自动创建一个当前的时间，把它转换成是不是这个格式，给你执行一下哈， go build，然后这个04，你看2009年4月21号12点46分，这就是按照这个格式来的，你下面这个斜线表示什么，是不是用按照斜线分割的年份，你用这种把时间写到前面，它就把时间写到前面啊，对，就非常的不人性化啊，这个为什么不用通用的这个 yyyy 杠 m 呢，对不对，这里面如果说你改个7，完了完了是吧，它就失效了，就相当于你原来用 yyyy 你写了个什么 day是吧，才能识别吗，识别不了啊，识别不了，那么给你看一下啊，你说就格式就乱了，能理解吧，它这个时间必须是这个哈，必须是这个，必须是这个哈，就是写死了就是这个2006 1234，对吧，现在后面应该我记得是可以写什么999了吧，999是能拿到那个什么毫秒数的啊，都没有的9999吗？00.00吗？那.000吗？为什么是点啊？哦，能拿到769是吧？这个点后面就是秒，后面的纳秒级别的那些数了啊。写999不行吗？999也行，这是哪个对啊？计算机对的吧，也能取到了，我习惯用999啊，后面这个是基本上不会用到，咱们通常用到秒嘛，对吧，你见过谁家还把这个毫秒数写到前面，我是用999哈，我是用999的，那你就记一个999吧，好吧，我回去再查一下啊，这个行，就是这个，下午呢咱们先吃饭，吃完饭回来之后呢，你们先休息一会儿，回来之后呢，下午吹起来之后呢，早点把这个例子写一写，好吧，因为呢关于这些内置的包呢也没有什么讲的，没有什么讲的，对吧，你要只要知道记住一个用法就行了，咱们还有好多个呢是吧，文件操作的，字符串转换的，还有这个 flag， 我都想给你们讲了，但是时间不够啊，好吧，赶紧吃饭去吧，咱们下午是
2:45吧，好吧，2:45回来啊。